TOP28 是巴黎协定的首次全球盘点，全球盘点是体现各国气候行动的一份成绩单。2015年，全世界178个缔约方在 TOP21 上通过了巴黎协定，对2020年后全球应对气候变化的行动做出了统一安排。其中第14条规定，缔约方应在2023年进行第一次全球盘点，此后每五年进行一次。一个重要的衡量标准就是巴黎协定设定的两摄氏度，尤其是 1.5 摄氏度的温控目标。有人将全球盘点视为对过去全球气候行动的一次打分，对于全球气候治理进程具有重要的阶段性意义。想知道各国都被打了多少分吗？那就持续关注中新社在 COP28 的前线报道吧。